马林菲森明白擒贼先擒王的道路，飞在半空寻找国王的身影。锁定好目标之后，一个急速袭来，便将年迈的老国王拉下战马。就在马林菲森准备解决老国王之时， Not now, not ever! 国王铁手套在接触女人时，瞬间将她击飞数十米远。原来是铁质的手套烫伤了马林菲森，铁会烫伤精灵，这个秘密只有一个人知道。随着老国王的受伤，人类大军开始撤退，纷纷跑回人类王国。摩尔森林暂时迎来首战胜利。然而马林菲森并没有表现得有多高兴，反而一脸的忧心忡忡。到了晚上，一个男人出现在摩尔森林，他就是马林菲森儿时的玩伴斯特凡。他告诉马林菲森，人类国王打算杀了他。马林菲森再次选择心软，相信了眼前这个男人。他们依偎在一起聊了很多事情，期间男人将带来的水递给马林菲森，他没有多想便喝了下去。殊不知